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帝王娱乐977的一名主播，我的名字叫做小九幺，我的直播 ID 是238253，今天给大家带上来一首《惊雷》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喜欢的为我弹幕，然后转发评论，谢谢。雷者通天修为，天塌地陷，紫金锤紫电，这玄真火焰，九天玄剑惊天变，乌云这驰骋沙场，呼啸了烟雨遁，多情自古空余恨，我手持了弯月刃，说天地沦陷，气吞山河，崩打拳我手得，杀仙是佛修成魔能剑，出鞘我血磅礴，定太极八卦惊天万物，星象命中现，踏擎天大柱劈杀百万，军中灭硝焰，九宫八卦尽在我手，万物寂灭山河抖，三魂七魄生死大权由我来掌控，妖魔吼，今日虎符在我手，杀伐尽在猛虎口，杀忠孝多情世界，万物如走狗，笑看红尘人世间，闭手修炼为成仙，尔等屈服者苍天，那么神都盖世输定见，功成名利者天地，情志为鸟而烈，多行不义必罪，必能此生只为这种业，弯月持刀杀入荆州，直取上相的头颅，只为光复我东吴，再次踏入这江湖，我大拳手中握，双脚踏瀛洲鹤，蛟龙乍现群雄尽射，灵隐之中血飘落，谢谢，拜拜。